光天化日之下，高雄元武大马路居然上演了这起抢劫案件。有一名潘姓男子中午回到家，发现有人呢是鬼鬼祟祟骑车靠近他爸爸停在路边的轿车，随后居然直接打开这副驾驶车门，取走车内的腰包，拦也拦不住，51000多元通通被偷走。骑机车男子刚经过一会，立刻回头，行迹可疑。此时的他早已锁定好路旁黑色轿车，撬开车门搜刮车上的大笔现金。还没来得及溜走，后面一个人拔腿狂奔而来，当场将他逮住，紧拉着他的身子。但窃贼急着要逃，油门一拜，直接让对方在地上沿路拖行，拿走我爸爸的包包。那正他要插上腰际，那我弟就只剩下抓到他的手臂。有来家观察了，跟着他一上面是干来。事情发生在16号中午，仁武区后庄巷这处民宅，屋主都把车子停在对面，疑似没锁好车门。46岁许姓窃贼在车上偷得现金51000元，车主儿子在后头瞧见，为了不让人跑走，紧紧抱住，结果惨遭拖行10公尺，人还是给溜走了。当时为了拉住窃贼，搞到满身是伤，拉扯呼喊声也惊动邻居。犯嫌脱逃并骑乘机车逃逸，导致潘男受伤。潘男向警方提出窃盗告诉，伤害部分暂不提告。血腥窃嫌居无定所，过去就曾犯下多起窃盗案，警方锁定犯案车牌，以车追人，全力缉捕归案。记者吴国珍回复高雄报道。